是什么？火车。哇哇哇哇哇哇！哇哦，你好暴力哦！爆裂开箱！哇，是火车呢！是火车爬轨道呢！好，爆裂开箱！哇，是火车！还有轨道。呀，我不会煮。对，这样放上去就好了。好，把恐龙放上去。你要开始喽！开始喽！哇，直接翻车了。它跑好快哦！好，我要开始。哇，好快，像轨道一样。好，我要坐上去了。好，我再看了。我们轨道，你看，它贴着轨道，然后我抓不下。我是铁铁的，大家拜拜。